我的小名叫肉头，因为我小时候就是穿的衣服特别多，就像这个好像就像这个样，就特别圆。我现在正在学到的是千万不要滑单板。你看如果他滑双板就不会摔成这样了。哦，这些时刻我都经历过，我也曾怕过。小时候妈妈带我去滑雪，但自由式滑雪是我自己选的，那种腾空的自由的感觉太棒了。大家好，我叫谷爱琳，今年11岁。I actually went to an all-girls middle school at the same time, so it was a major culture shock to me because those were pretty much the first male friends that I had ever made. 那个时候队伍里只有我一个女孩，但我希望能用自己的行动来证明，女孩也能做得到。你今天能看到我成功做出新的动作之前，我也会害怕。可我更害怕不去尝试，害怕给自己设限。观众们都在欢呼等待着他的这个冠军跳，从准备时间来看应该是一个难度动作。我终于落的时候特别特别高兴，像飞起来的，都已经在地上了但是还飞着，是这种的感觉。很多人期待我的上场，有朋友式的期待，也有对手式的期待。从这一刻开始，谷爱凌已经向北京2022年冬奥会进发了。这是我第一次冬奥，我也有一丝害怕。我也是一直想记得去享受，不要忘了这个是一个好玩的事情，是一个我喜欢做的一件事情。一直以来点燃我的正是害怕所带来的刺激和兴奋，但害怕鼓舞我去奋斗。我宁愿自己永远是个新面孔。心意味着未知，我会害怕，但我更渴望害怕，害怕让我一直向前。